看来还是没鱼啊，继续换位置。现在是第2个点，我们到这边赶快试试。我决定用假饵，先试一下，是一个小小的软尾。我们现在来到了今天的第3个钓点。今天一直是下雨，但是现在呢，雨已经见小了。但是因为今天的太阳并不够足，所以今天的咬口很少。刚才 Dennis 有咬到一条，我们现在都换回到活饵。钓到一条孔雀鲈啊，还是非常有劲儿的，就在眼前，活饵放下去没多久。这个就是我们这次来这边的第2目标鱼——孔雀鱼。第1目标鱼剑鱼已经完成了，孔雀鱼现在也算达成心愿了。好了，让它回去。谢谢你了啊，孔雀鱼。OK。Oh shit! I'm on. Same fish. I saw that fish, man. Whoa, they're powerful. They're way better than largemouth, right? 好了，终于又上了一条孔雀鲈，今天的第2条，而且孔雀鲈真的是非常的有力。我已经看到它直接游到我们的水边上，一口咬下去。这次还是活饵，而且今天用的钩子比较大，你看它现在还在很有劲儿的去拉我的杆子，而且其实我的蟹力已经锁得很死了，非常的有劲儿。想气儿这个气就把它拉上来了，哎呦呦呦！哦 ，a better size， 哇哦 That's nice. See where I hooked it? Bigger. 快来看看我，竟然把它挂在侧面上了，哇哦！挂在它的头的侧面，太幸运了。对啊，这条鱼简直是在等着我呀。这个会有一些伤害，但是还好。孔雀鲈身上的颜色非常的鲜艳，和大嘴鲈最大的区别就是它身上的这一抹红，还有这些黄黑相间的这些斑。那孔雀鲈的食性是非常凶猛的。刚才大家看到这条鱼不大，但是一直拖着我的线在往外跑，而且很有意思，就是它的上膛里面像大嘴鲈一样的大嘴，它下面有一只水蛭在它的嘴上吸着。钓孔雀鲈真的是一个非常刺激的、非常过瘾的一项运动。那非常嫉妒住在迈阿密的人，这边的渔业资源真的是太好了。这个就是一个小区的后院里面一个小的池塘，一个很小的河道吧，竟然就有这么好的鱼，而且我们已经钓到了现在的第3条了，让它回家了。辛苦你了啊，拜拜。请喜欢户外和钓鱼的朋友们，也希望喜欢户外和钓鱼的朋友们能多多关注、点赞，这将是对我们最大的支持。目标鱼种。